好，下面我们再来关注一下选美比赛。2013年的香港小姐竞选刚刚落下帷幕，没有几天，这亚洲小姐的海选又开始了。按道理说啊，这个选美应该是在美中选拔最美，对不对？那是过去。最近呢，这个不管是港姐、亚姐，还是其他的什么各位姐姐啊，近几年各类选美比赛焦点似乎逐渐从冠军有多美转移到了选手普遍外形条件有多磕碜上面。那这次9月7号在深圳举行的这场亚洲小姐的面试活动，再次引起了网友铺天盖地的吐槽。虽然对于眼光比较高或者口味比较苛刻的观众来说，这几位选手也许还是会被吐槽，但平心而论，以上的这一切发生在一场选美比赛中还算是合情合理。而下面的这一切，如果有正在喝水的观众，别怪小编没提醒你们，快点把水咽下去。虽然小编在看到这些照片的时候有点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但小编还是要告诉大家，是的，这几位也是本届亚姐的参赛选手。面试刚刚结束，类似于亚洲小姐面试怪咖多，亚洲小姐选美水平惨不忍睹，亚洲小姐深圳选美奇葩扎堆等新闻标题就很快在网上蔓延了开来。而在众多遭到吐槽的选手当中，16号选手收到的板砖恐怕是最多的。不知道电视机前的观众们看到他会不会想到一个人呢？没错，他就是王祖蓝。他说你似王祖蓝。我系啊，唔开心啊，唔会，我好开心，好开心啊，系啊，点解咧？似男人，因为王祖蓝咧，佢成日扮女人嘛，佢扮女人好靓啊嘛，所以我都觉得好开心。我嫁嫁嫁你呀，嫁嫁嫁。2013年亚洲小姐选举金线女版王祖蓝，佳丽的素质也是刷新了下限，那让网友再度质疑说，是否全民选丑的时代已经到来。不管是不是进入了审丑时代，至少这女版王祖蓝在网络上引起的关注已经远远超过了与她一起参赛的其他选手，当然其中绝大多数都是吐槽的。但就记者在香港街头采访的结果来看，多数看客的态度还是相当宽容的。都支持的，因为都要啲配角啊，咁嗰啲咩角色都要咁，咁都好嘅都。但是可能自己很有自信呢，这个很难讲的。人呢，长相呢是父母给的啦，所以说长得什么样无所谓，主要是在内在气质好了。近年来，几乎所有的选美比赛都逃不过选手素质一届不如一届的骂名，而每当新一届的冠军出炉，大家也会愈发怀念像李嘉欣、陈法蓉、袁咏仪这些曾经的冠军。刘谢丽，别着急，冠军还没出来呢。香港采访报道。